讲真，在折腾幻14和灵越16 Plus 之前，我其实没想到把它做成一期视频分享给大家。关键是这两台机器在做评测的时候啊，就已经花了挺多心思的，而且产品本身呢也有各种各样的问题。不过后面转念一想啊，我推不推荐，那也只是一方面，对吧？对于众多已经上车，尤其是仔细分析过自己的需求之后上车的同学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得想想办法，看看能不能稍微抢救一下。这期要使用的软件啊，我已经打包好了，链接在置顶评论里面，大家需要的话呢，自己下载就好。另外就是这个手术呢，它其实也分有很多种，而幻14和灵越16 Plus 这两台机器代表的又是两种不同的问题，我们一个一个说。先看幻14。症状的话，主要就是2点：一是显卡功耗偏保守，60瓦的基础功耗加上20瓦的动态功耗，放在去年可能不丢人，但是机如逆水行舟，人家都在进步，那幻14就显得稍微有点弱势。其次就是 DB 的出发点有点妖，这个我们在视频里面有分析过啊，篇幅所限我就不赘述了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去瞄一眼我们之前的评测。那么正常来讲，要解决显卡功耗不够强域的问题，最直接的办法就是刷 VBIOS。开始之前，先说一下刷 VBIOS 的原则和需要注意的地方。首先，你选择的 VBIOS 对应的显卡型号一定要和自己笔记本的显卡型号一致，不能说我拿个3050 Ti 的 VBIOS 刷在3060上，对吧？这个是肯定不行的。其次呢，是在挑选的时候，笔记本品牌、CPU 型号以及屏幕规格接近的 VBIOS 可以优先尝试。以幻14为例，R95900HS 加上3060，品牌是华硕，那我们的第一选择肯定是找基于 RTX 3060的华硕笔记本，最好呢 CPU 也是 AMD 的，屏幕那如果是2K 的话就更棒了。初步筛选之后，第一顺位啊肯定是幻15，第二顺位是天选2。像魔霸这类笔记本的显卡功耗太高了，幻14这样的小身板大概率是掌控不住的，刷了也是白刷，咱们就直接放弃掉。获取 VBIOS 的途径啊，其实也很多，很多喜欢折腾的同学也会自己在网上分享自己的 VBIOS， 这个大家各凭本事。如果你实在找不到，也可以去 TechPowerUp 上搜一下，链接同样也在置顶评论，只是种类比较少，不一定有合适的。还有一点需要注意的是，就是因为这个 VBIOS 啊，它只针对独显，所以正常来讲，我们都会选择在混合模式，也就是核显输出画面的时候刷写。万一出了问题，也不至于原地黑屏，最后还能抢救一下。OK， 接下来就是具体的操作流程了啊。折腾所有电子产品的第一步，先备份。打开 GPU-Z， 目前最新的版本是 2.41， 安装之后呢，正常打开，然后在 BIOS Version 这一栏的末尾点击这个小箭头 Save， 然后 Yes。过程中呢，可能会有一些黑屏的情况出现，这个是正常的啊，别慌。重命名的话就看大家的自由发挥了。我这边因为是幻14，所以就命名成了 ROG G14 80瓦，文件名的后缀是.rom.rom。接下来就是正常的刷写阶段了，先把你想要刷的 VBIOS 以及 NVFlash 塞在一个文件夹，放在 C 盘的根目录，然后单击屏幕左下角的开始，输入 CMD， 右击命令提示符以管理员的身份运行。打开之后先放在一边。打开之前保存的 NVFlash 的文件夹，上面这个地址栏看到了吧？点一下，然后复制地址栏里面的路径，回到控制台，输入 CD 空格，然后把刚才复制的路径粘贴进去，然后回车。这个时候呢，控制台的根目录应该就变成了我们刚才存放 NVFlash 的文件夹。接下来是几个指令，首先我们需要关闭保护，在控制台里面输入 NVFlash 空格杠杠 protect off， 然后敲击回车。接着啊，屏幕上会自动出现一些信息，如果和视频里面出现的这些内容一致，就说明写入保护已经被关闭了。最后就是正式写入新的 VBIOS 了。这里幻15的 VBIOS 的命名是 M15.rom， 直接在控制台内输入 NVFlash M15.rom， 完事儿之后直接单击回车就可以了。期间呢，你可能会让你按一下 Y 或者输入大写的 Yes， 正常输入就可以了。刷写成功之后也会有一个提示，然后叫你重启一下。重启之前，我们可以先瞄一眼自己电脑的 NVIDIA 控制面板。显卡最大功耗现在已经从80瓦变成了95瓦，说明写入就已经成功了。重启之后，比较细的同学啊，这个时候也可以重装一下显卡驱动。卸载的时候直接用 DDU 卸载就好了，操作也非常简单啊。选定好显卡驱动，品牌 NVIDIA， 然后点卸载并重启就 OK 了。等待重启完成，再从华硕官网下一个 N 卡的驱动直接安装上，整个手术呢就算是结束了。上面这套操作啊，就是笔记本电脑刷写 VBIOS 的通用教程，
别的机器根据上面的方法呢，也是可以刷的，只是在开始之前，请大家一定要做好自己原厂 BIOS 的备份，并且最好在混合模式下进行刷新。OK， 手术就完成了啊，那疗效到底怎么样呢？我们还是得验证一下，对不对？毕竟是黑丝学姐的 VBIOS， 兼不兼容，有没有排异反应，咱们都得测试之后才知道。第一步是单考 FurMark， 看看显卡在满载的时候到底能不能够跑到95瓦。这里呢，我们已经验证好了，直接给大家上图。增强模式室温28，单考30分钟，3060保持在95瓦，稳健如老狗。就是温度啊，比80瓦的时候高了一点，垫高之后平均是82度。那既然显卡可以正常满载，说明这个 VBIOS 的兼容性就没有太大问题，第一关就算是通过了。比较细的同学啊，也可以在这个时候测试一下自己的视频输出接口能不能够正常使用，免得后面来回折腾。其次是双考，这一步主要是验证显卡功耗增加之后会不会对 CPU 有影响，导致 CPU 吃不饱，影响高负载下的性能释放。顺带着啊，也看看幻视4的散热到底能不能够消化多出来的显卡功耗。这里我们分别在4种情况下进行了测试。第一组是增强模式，正常平放，单考了6分钟啊，显卡就已经飙到了88度以上，开始过热，功耗也是随之降低。看来又需要请出我们的无敌瓶盖了。垫高之后重新烤机，同样也是增强模式，35加80，一共115瓦的总功耗没有问题。显卡呢温度也还行，降到了84度，虽说也有一点高，但是正常使用的话应该已经没有问题了。讲道理啊，2个瓶盖换20瓦的显卡功耗，这波肯定是不亏的。后面我们还在手动模式下分别测试了2组散热数据。第一组呢是我自己拉的风扇曲线，情况如图，最后跑出了40加80瓦，一共120瓦的总功耗。CPU 和显卡的温度都低了一点，只是55分贝的风噪外加高频噪音，属实是有点难顶。最后一组是在风扇曲线拉满之后测出来的，此时功耗已经达到了135瓦，显卡的温度也进一步降低，只有78度。CPU 的话，因为提高的功耗比较多，所以温度呢也是上升到了90度。只是这个风噪，说实话属实夸张，居然有61分贝，而且也伴随着高频啸叫。总之呢，这一套测试下来，术后的幻视4表现其实还不错，对吧？至少能够追平凌刃14。上面这4种情况的结果，我们也做了一张表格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选择。OK， 除了双考之外啊，其实我们还可以使用 3D Mark 的压力测试来验证日常游戏的散热是否合格。同样，我们也进行了2次啊，分别是增强平放和增强垫高之后的结果。平放的时候稳定性只有 94.3%， 并没有通过测试，而且显卡的温度也比较高，一路保持在86度以上。垫高之后的情况明显有好转，完成度提高到了 97.5%， 而且测试过程中显卡只有80度出头。如果大家决定为幻视4解锁显卡功耗，那么瓶盖大法一定要安排上。还有一点需要说明的是，正常情况下解决散热问题的第一选择肯定是先从内部入手，比如更换一下原厂硅脂，甚至上液晶导热。只不过这个操作啊，对于大家的动手能力的要求比较高，而且幻视4的 CPU 本身就已经使用了液晶导热，自己拆卸的话可能会影响保修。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，我们会优先推荐大家先用瓶盖大法顶一顶，后面等需要轻规维护的时候，再带上自己购买的硅脂，拿去 ROG 的售后站，让售后替你更换。再就是支架这部分，其实测试中我们使用的这个拯救者的散热支架是不太适配幻视4的，因为底部的2个开口都是根据拯救者来设计的，而幻视4因为是14寸的机型，风扇距离更近，所以使用的时候也会挡住一部分进气，影响散热效率。反正支架这个东西，对吧？无非就是个高级瓶盖，市面上也有很多选择，我就不一一推荐了。大家如果遇到了特别合适的，也可以在评论里面分享出来。OK， 除了肉眼可见的这20瓦显卡功耗的提升之外呢，为了彻底展现疗效，综合术前、术后和不同散热环境下的表现，我们简单分析一下基准测试。参与对比的数据比较多啊，我们分开讨论。第一张是术前术后的对比，都是增强模式，区别只是垫不垫高。虽然从结果来看，解锁到115瓦之后，是否垫高对跑分的影响只有1%，但是大家要知道啊，跑分的时候过热降频只会出现非常短暂的卡顿，对于分数的影响其实很小。而在实际玩游戏的时候，一次降频卡顿就可能会导致反杀变成白给。所以解锁功耗之后，大家一定要保证散热不出问题。当然，要说疗效，相比原厂状态8%的提升，几乎就是半代显卡或者说一个 Super 的差距。
效果其实很好。手动模式下的两组咱们就不一一分析了啊，相比原厂状态提升分别是11%和12%。手动拉满后开放的主要是 CPU 的功耗，所以反映到跑分上的时候并不明显。如果大家追求的是极致的折腾，那么这个120瓦的设置还是可以考虑一下的。最后是和幻视6的跑分对比，幻视4这边我们选择了两组比较人性化的数据，相比幻视6差距都在5%以内。尤其是手动模式下，两款同样都是55分贝的风噪，区别就只有3%，而且这里我们还得加入1180H 对比590HS 的天然优势。虽说幻视4也有瓶盖的辅助，但是人家一个16寸，一个14寸，能量密度至少也是一个5.5开的节奏。那这么说的话，是不是我们也应该给幻视6想想办法？好了，再说吧。总之，这个幻视4术前术后，咱们就算是交代清楚了啊。上面整个流程可能看起来比较啰嗦，但是大家实际上手去弄的时候，其实并不难。而且折腾过程中的煎熬和完成之后的这种成就感，会让你很满足。目前我知道的成功的案例里面，GS663060，我们之前用机翼的 V-BIOS 解锁过130瓦，但是需要爆改散热。天选2也可以用魔霸或者幻系列的 V-BIOS，但是上限比较低，因为散热有点吃不住。暗影骑士好像也有类似的方案。总之，刷 V-BIOS 这个事情吧，既然是折腾，那它肯定就会有风险。但是只要你做好原厂文件的备份，确保散热不会拖后腿，刷写过程中不要停电、打雷、台风、暴雨，一般就很难出问题。实在出了问题，再刷回去就行了，对不对？最后给大家分享一个失败的案例啊，戴尔灵越16 Plus。这台机器的表现其实和幻视4很像，总功耗呢都只有95瓦，只是显卡更过分，算上 DB 一共才65瓦。按照正常的流程，我们分别测试了幻视6以及 G155510的 V-BIOS， 刷是都可以正常刷进去，没有任何问题。NV 控制面板呢也能正常显示，甚至在挖矿的时候还能出现满载90瓦甚至95瓦的情况。但是在我们测试游戏、运行 3D Mark， 包括烤机的时候，只要有 CPU 参与，那功耗的波动就特别大，两个核心疯狂抢电，导致最后的结果比原厂状态还要差。前前后后我们差不多得测试了20多种 V-BIOS 吧，包括幻视4的60+20，虽然情况各不相同，但是这个问题始终都没有改善。我也不卖关子了啊，其实问题就是出现在这块130瓦的小板砖身上。当然严格一点的话，应该是灵越16 Plus 的130瓦整机功耗强。因为很多机器，尤其是游戏本，在整机功耗超过电源输出之后，都会出现从电池偷电的情况，而灵越16 Plus 并没有这样的机制。所以想要彻底根治，我们不仅需要一个功率更大的电源适配器，而且还需要解锁灵越整机的功耗墙。具体流程我就不讲了，实在太复杂，简单给大家说明一下几个导致我们不再继续折腾的原因。首先是适配器。因为16P 用的是这种小头，而戴尔的小头充电器最大功率也就只有130瓦，所以要么购买一个原装的大功率大头的充电器，然后有转接头大转小，要么就定制一种这个氮化钾的这种充电器。因为戴尔对电源的要求比较高，开机之前甚至还有检测的环节，而且电源这种东西吧，安全风险其实也比较大，所以我们最后就选择了原厂加转接头的方案，总共消费是140元。不过根据卖家的说法，这个大转小的转接头最高也只能承受130瓦的功耗，所以到底能不能够长期使用，其实我们也是未知数。第二点是解锁整机功耗墙带来的风险，相比随时随地可以刷回去的 V-BIOS， 想要解锁整机的功耗墙，尤其是基于11代的笔记本，就必须通过刷 BIOS 来实现，再加上戴尔的各种限制，且不谈修改 BIOS 和 EC 真的很麻烦，最终修改后的成功率其实也很难说，万一出了问题，9000块钱直接就献祭给焦耳了，这种损失我觉得是顶不住的。第三点是，就算成功解锁了整机功耗墙，咱们还得考虑核心以及核心供电的散热会不会出问题。看到灵越16 Plus 的散热模块，说实话，我是没什么信心。最后一点是我和戴尔的朋友聊完之后总结的，因为要找他们要5510的 V-BIOS 嘛，所以就正好稍微聊了几句。其实灵越16P 和 ROG 的幻系列还是有很大不同的，尽管都是轻薄性能本，但是16P 显然要更偏向生产力一些，这一点我们在评测里面也有提过。双内存插槽，全尺寸的 SD 卡槽，外加3072×1920的奇葩分辨率，除了做内容，
我也想不到特别合适的用途，说实话。所以呢，就算我们让这台机器的显卡功耗提高到100瓦，总功耗上升到125瓦，提升其实也很有限，甚至还会让风噪、表面温度这些关系到使用体验的指标更差。总之就是有点得不偿失的意思。我相信各位已经购买了灵越16 Plus 的同学，应该也不是冲着这台机器的游戏性能来的，所以怎么说呢？可以改，但是没什么必要。先聊这么多，这几天折腾下来吧，我感觉具体怎么刷 VBIOS 其实是最简单的一环。相比之下，术前的准备，比如说刷哪个成功率高，刷哪个更符合我的需求，以及术后的恢复，这个散热到底能不能够顶得住，供电会不会过热，这个风噪啊、表面温度这些会不会影响我的体验等等。我是觉得吧，折腾这种事情啊，首先他要开心，一顿操作之后，自己的电脑比之前牛逼了，那当然就很开心，对吧？要是能不花钱或者少花钱，我觉得那就更好了。还是怎么讲呢？希望这期视频能够帮助到大家。如果你感觉视频还不错，有点用的话，可以给我们来个1键3连鼓励一下。还有问题的话，我们评论区见。谢谢大家 ，Goodbye。